一二三，木头人，定。一二三，木头人。你们被我定住了。哎呦，嗯，哎呦，我现在这个手机在充电，然后它的这个底座啊，就是有点放不稳，好烦呐、啊。怎么放好呢？哎，把我难住了，因为家里没有架子，就放不稳它。我不充电吧，我不充电了，待会儿没电了我再充。我先让它放，稳一段时间。嗨，晚上好呀。Hello。军训，嗯，虽然说我今天抖音发了一个军训的图片，但是呢其实我军训上辈子就已经结束了，上个月就已经结束了。然后我今天抖音发的那个图就是之前拍的剩下的存货库存罢了，对，库存，嗯，用脚趾夹手机，你来给我表演一个呢，你来表演一个用脚趾夹手机直播，我就学习学习，对，嗨，晚上好，我就学习一下。今天我把头发放到前面来了，有没有觉得脸小了一半？这个发型真的很牛啊，整个脸缩脸了，缩脸发型，嗯，最强缩脸发型。然后把它捞开，我的脸就要大一倍。但是我平时在学校里都是捞开的，因为我平时头发太炸了，就是不会像现在这么这个头发是我今天回来以后拉过的，就它比较顺一点。平时的话可能会就是那种，这个头发往这边拐，这个头发往这边拐，就是每一撮头发它都有自己的想法，你们知道吧？嗯。谢谢爬爬的应援棒。然后今天特意就是为了开直播嘛，嗯，所以就打理了，精心打理。哦，我姐姐回来了。从现在开始，我要跟你们用字正腔圆的普通话讲话了。如果说嗯，讲的不好，那你们就可以纠正一下我。有点小卡吗？我今天的网也很卡吗？嗨，美女，你回来啦？出云去了。为什么？娘家都没得连。啊哦，不卡。今天我连了家里的网，应该不卡吧？我都没有用我这个，你们看，我没有把底座带回来，因为我今天是直接插在充电宝上用的。嗯，他说给我带宵夜，然后没开，那个宵夜没有卖的，大概意思就是这样吧。对，冰箱头有饺子，你吃不吃嘛？明天吃的。好嘛。今天我们晚上吃了饺子，是我们自己包的。我回家以后就，帮着一起在包饺子，所以就没怎么在房间里讲话，嗯。然后我们今天晚上吃了饺子，猜猜看是什么馅儿的？谢谢你的奶茶。你们听得到我这里的歌吗？会不会有点小声？我怕调大声了听不见我说话，因为没有手拍图，不是因为包的丑，是因为没有手拍图。但是我们吃的时候有拍图，
因为吃的时候就手就干净了嘛，就可以拍照了，拍照。咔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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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幸福的信儿，怎么里面还能吃出硬币来吗？我记得哦，我童年的时候看过一部那个电视剧，就是很老很老的一部电视剧，就是讲说，在一个院子里面，然后不是院子，反正就是是我外婆看的剧了，都比较老了。就是说他们以前有街坊邻居嘛，大家都是街坊邻居。然后呢，有一群人，他们都非常的友好，非常的好。然后每年过年团年的时候都会在一起吃饭，吃饺子。然后他们包的那个饺子里面就会有一个饺子里面放硬币，就寓意着吃到这个饺子的人来一年会发大财，就是这样子的。好像哎呀有点久远了，不太记得了，反正大概就是这样子。但是后来他们一开始关系很好，然后后来因为一些利益关系吧。利益关系，然后每家人都开始了明争暗斗、勾心斗角，后来他们就邻里关系就破裂了。反正是一部很感人，然后揭露，我感觉是揭露了人性的一部电视剧。我外婆在看，小的时候我经常跟着我外婆一起看电视，就是她自己会看那种家庭伦理剧，然后呢。我小的时候也爱看电视，经常他在那看，我在旁边写作业嘛。我写着写着，我就会停下来，我就会跟着他一起看，然后我就会看得很津津有味，一边看一边问这里面谁是坏人啊？我外婆她也就跟我说，这个人坏的坏得很，坏透了。对，嗯，感人的，因为他还蛮接近现实的吧，就。真的很感人，就是后面那个坏人他良心发现了，我到现在都还记得那个电视剧里的那个坏人的长相，印象好深刻，因为当时我觉得他坏透了，怎么会有这么坏的人，我到现在都还记得，就是他搞得别人家破人亡，我不记得是什么剧了，我只记得就是有这么一部剧，晚上好。讲的是那个哦，不是在胡同里面，就是以前人住的那个房子，就他们都是在那个过道上炒菜，在那个过道上，然后大家三四五口人，然后用同一个锅碗瓢盆，那个厕所也是公用的，大家就只有一个小小的房间住在里面。晚上好呀。谢谢你的巧克力，我不记得了，因为真的非常非常久远了。我记得那个坏人演员就是这里还是这里哪里有一颗痣，然后头发卷的是那种卷卷的卷卷头，那个叫什么羊毛烫，然后鼻子有点挺，我现在还记得他的样子，就是如果你给我看他的图片，我还是可以认出来。可能是。你们卡了，你们要是卡的话就可以退出一下我的直播间再重进。很流畅，那要是你们不流畅的话就退出再重进一下就好了。谢谢科技的应援棒。好做作，我要正常一点。退了就不进了，为啥呀？怎么我直播间没有吸引力？是吗？退了就不想进了。谢谢你的奶茶。好做作，你们不可以说，只有我可以说，我可以说自己做作。哇塞，说到这个，我跟你们说，那天我听到小吴在那里放。I miss you， 你们还记得 I miss you 吗？你们还记得这首歌吗？就是我童年的歌曲，我童年觉得这首歌简直就是我们那个时代的神曲。但是小吴他是00后啊，他就没有怎么，对于这首歌就没有那么深的感受。他当时就问我，他说这个歌是你们那个年代的吧？我说对呀，我小时候可喜欢这首歌了。然后就他一下子。一放那首歌就把我拉进了那个回忆里，
那个源远流长的回流畅的回忆里。现在是广场舞神曲吗？现在是广场舞，这个我没有听到过，我没有在广场舞听到过。那你卡了的话，你就一直在直播间里，然后让它慢慢的变顺畅吧。其实这也不失为一个办法。是的。真的是一段回忆。现在的歌就越来越多了，以前小的时候，因为可能接触到就信息没有那么广，然后接触到的歌就比较有限，来来回回都是听那几首歌。现在的话就信息实在是传播的太快了，这个时代太快了，信息时代，新媒体时代，就这个信息，网上你随便搜什么东西，你都能马上就能搜到。所以你接触到的面，接触到的事物也就更多了。字正腔圆，那必须的。飞腿又来尬了。这个名字很适合你现在讲这句话。谢谢你对我夜风的肯定。对，很久没有唱这首歌了。姐姐，我有点渴。谢谢你的奶茶。哎，我在开直播，你要小心点。哎，你怎么知道我想喝这首歌？你怎么知道我想喝这个 ？Thank you， 我姐真懂我。我跟她说我渴了，她就给我送喝的来了。喝这个饮品。没有啦，我其实讲的不好，就是在学习中，我在学习，我的普通话还在学习中，因为我是，你们可能不知道，四川人讲普通话有非常非常严重的口音，特别是鼻边音跟前后鼻音，还有鼻边就是前后鼻音，就是前后鼻音，还有那个平翘舌，就是这三个对于四川人来讲真的非常的困难。像我以前最大的问题就是鼻边音不分，现在的话会比较注意一点，但是呢有的时候讲出来讲快了还是会疏忽这个问题。谢谢小伞的荧光棒。所以我觉得四川人其实讲普通话要克服蛮多的困难。是的。要给你拉一包吗？啥子？吃的呀。哦，拉嘛。而且你们知道我小的时候吗？你们不知道，我没有给你们讲过。就是我读小学的时候，我们刚学拼音的那段时间，以前那个老师为了让我们学会拼音，他可能会制作一个小卡片。哦，谢谢我亲爱的姐姐。这是我的吗？照片。这是我的吗？这是照片。哈哈哈哈哈哈。好多宵夜啊，但是我就不香你们了，待会儿我关了直播再吃。他说没有买到面筋，但是给我买了苕皮，知道我爱吃苕皮。谢谢你的荧光棒。对，虽然说我今天下午吃饭已经吃得很饱了，因为我吃了很多很多的饺子，但是因为我已经在学校嘛，你们知道吗？在学校我每天都吃面，就是各种面，今天泡面，明天凉面，然后就是每天都非常的单一吃的，就是面，除了面还是面，所以呢，回家就要吃点好的，吃点宵夜什么的。这个屏幕可别让它一直常亮啊，
给我打个光什么的。挂脖了。哦，好吗？你过来吗？谢谢，谢谢你的应援棒，在设置里改，怎么改？嗯？你试衣服吗？嗯，我试衣服，我回来就试了。算了，没关系，我就是手动点一下它吧，也可以。啊，我没讲完呢，我没讲完呢。就是我小的时候读那个拼音，学拼音，小学的时候就要学拼音了嘛。那个时候我就看不懂，我不知道那个拼音为什么是这样读，我就记不下来那个 R E I O U 那些，记不下来。小的时候就感觉不懂，然后当时老师为了让我会读那个拼音，他就制作了一个就可能这么方正的卡片，我不知道你们以前读书的时候有没有，然后一个卡片上面写的是拼音，下面写的是汉字。嗯，设置系统、电源和睡眠，这个是台式机，不是笔记本，是台式电脑。就是你们小学的那个老师会R O E，R O E，R O E，佛哥，佛哥，哦，我看一下，我现在打开了设置系统、电源和睡眠。对啊，是 A E I O U 啊，我又没有说，我没有说错啊，就是 A E I O U 系统。等一下，我先调一下，我让它显示电源和睡眠，在接通电源的情况下经过以下时间后关闭。嗯，对啊，这是10分钟、30分钟，我给它设置成30分钟吧。好，这样就不怕了。啊，我没有讲完啊，我没有讲完，我改成了30分钟，可以的，30分钟 enough。然后呢，然后我就不会读，所以我小的时候拼音学的特别差，导致我普通话也讲的很不好。拼音学的差就会导致很多字、很多汉字的那个拼音，你不知道它是前鼻音还是后鼻音，而且像我们四川人是真的前后鼻音不分，比如说成。我们所有的成或者是 ing 带 ng 的这个音，我们从来都只发成 e， 发成那种 in 或者 enan， 就没有那个 g， 就发不出来，就所以我经常讲话也会有这个毛病。哦，马来西亚人，嗯。A， 啊，读啊 ，A 读啊，啊，哎 ，A 读啊吧，是吧？就是怎么说呢？很多有后鼻音的读音，后鼻音就读不出来。我现在像什么静跟静，我就会很用力的读那个静字。因为我要凸显出它的那个 G 的发音，太难了。我觉得对于我来说，现在生僻字都还好，生僻字看过一次，可能看过两次，一次就记住了。但是像这种，就经常生活中出现，但是你平时又不是这么，又不是这么使用的字，就很困难，对吧？很难改，因为习惯成自然了。嗯，平常口语对。也不会注意到这些，但是呢，我现在要注意了。然后你们知道我们，你们不知道，但是我有前几天有讲，好像昨天有讲，我们下周要去那个幼儿园见习了，非常的窒息啊！我不想去，我不想去。我不想去幼儿园。
不是小朋友不可爱，可爱不可爱都不是问题，关键是我们去幼儿园之前，你们知道要准备什么吗？我们要准备自我介绍，然后一定要是那种非常可爱的自我介绍，就是能够让孩子一秒钟记住你的那种，懂吗？然后还要准备一个小故事，我们还要准不止一个小故事，因为我们要去那边待一个星期。我们是早上学校开车送我们去，但是晚上我们自己回来要，我们回来的时候要自己想办法回来。然后我们在那边吃饭也是自己解决，就是怎么说呢？我感觉下周会是很大的一个开销，对，因为我看了一下，我去的那个学校距离学校，我去的那个幼儿园距离我们学校还挺远的，挺远的，好像要一个小时的公交车。我没有准备好给你们表演什么。对，我有买道具，但是呢就还行吧，我感觉大家都会买道具吧，就是希望不要到时候有跟别人撞。很头疼的是什么呢？就是我们要准备故事。你们知道幼儿故事吗？幼儿故事就是那种小朋友们，今天老师要给大家讲一个海绵宝宝的故事。救命，我已经开始尬了。对，我准备学一点宝宝巴士的儿歌，然后呢他如果要我上才艺，我就开始给大家唱宝宝巴士。我已经把那个之前我给你们跳过的那个听我说谢谢你，因为有你，我把那个复习了，你们知道吗？我把那个复习了。我觉得可能用得上。我那个手语啊其实不太准，但是我复习了一下，我又给他就是规范了一些。我看了一下，我带的是中班，4到5岁的样子吧，因为小班是3到4岁嘛，3岁到4岁这个中间这个阶段，然后中班就是4到5岁，大班就是5到6岁。不，小班其实是最调皮的。我当时就是五年前实习的那个幼儿园就是小班的孩子。小班因为小班的那个老师他要讲规矩，他要跟那些刚进幼儿园，就是而且小班的小朋友他们刚进幼儿园的时候是很排斥的，他们会想妈妈，然后会哭会闹，而且他们可能也不会那么听得懂你在讲什么，所以说小班的小孩子是最难教的。然后中班的话就还好一点，因为中班的小孩子至少他已经经过了一年的小班学习，就是他还是会有那个，会好一点，会有一些规矩。没有啊，我不是不喜欢小朋友啊，我一直都很喜欢小朋友，我现在也喜欢小朋友。看不到你，我近一点。我现在也喜欢小朋友，我之前去幼儿园实习的时候也喜欢小朋友，但就是要准备那些才艺表演，就让我觉得很好的，我会好好准备的，我就把它当成表演课了，对，挺好的，挺好的，就是锻炼一下。小朋友是很可爱的，而且现在就是基本上小孩子都是，现在的小孩子基本上都是独生子女吧，可能现在在读幼儿园的小朋友独生的比较多，然后爸妈可能就会宠一点，基本上啊都会打扮的漂漂亮亮的来上幼儿园。宝宝巴士有什么推荐的歌吗？你们有什么宝宝巴士推荐的歌吗？但是现在是三胎，但是现在估计就是实行的时候应该还没有吧，还没有，就最早的那一批还没有开始上幼儿园吧。除了这首歌呢，除了上厕所这首歌呢，还有什么吗？宝宝巴士那么多首歌，你们就给我推了一首。
晚上好。谢谢你的荧光棒，小兔子乖乖，小兔子乖乖，这不是我们小时候的歌吗？我会自己上厕所，宝宝巴士。自己上厕所。哎，我的歌词呢？怎么没歌词啊？救命！这首歌是就是在第一个呀，就在排在榜首啊。哎呦，这个刘海，谢谢你的。哎呦，小跳蛙，小跳蛙，我太熟悉了。以前我实习的那个幼儿园，他这个小跳蛙这首歌天天做操都跳。这首呢？这首歌居然也是宝宝巴士的吗？不是吧？这首歌不是宝宝巴士的。对，我回家了。你笑起来真好看，像春天的花一样，把所有的烦恼、所有的忧愁统统都吹散。笑起来真好看，像夏天的阳光。还有什么歌呢？整个世界全都是光明的像画卷。宝宝巴士，宝宝巴士。这对啊，这首歌居然是儿歌。嗯，老筋急转弯，什么瓜不能吃，怎么有点想听听看这首歌，什么瓜不能吃。这么大，我们一起来听。天才就是我，我就是天才李闹，大家都叫我闹闹。我出戏了，我出戏了，闹闹。上次班长竞选是我故意输给你的，这次我会向你证明我才是最有资格当班长的那个人。脑筋急转弯，敢不敢挑战？我才不怕你呢。那马过来吧。一个叫闹闹，一个叫闹闹，一个叫王静静，请问这个跟我们的闹闹有是不是有什么联系呢？南瓜、西瓜、南瓜都能吃，那什么瓜不能吃呢？让我想一想啊。你们怎么知道？大家也一起思考一下吧。时间到喽，猜出来了没有啊？超市里有很多瓜，黄瓜、西瓜、南瓜都能吃，那什么瓜不能吃呢？答案是，坏瓜。答错了，答案是傻瓜，像你一样傻。闹闹，我要告老师，你骂人。别，我开玩笑的。我错了，我才傻。就放你一马，这次算我轻敌了。那你再出一道题。好吧，用椰子和西瓜打头。哪一个比较疼？答案是什么呢？快好好想一想。哇哦，这个题目有点意思啊！用椰子和西瓜打头。小的时候买过啊，买过。以前我们家有那种。你知道答案是什么吗？什么什么和西瓜打头？啊？他说什么呀？他说什么和西瓜打头？肯定是头更痛啊！我突然想起来了，拿椰子和西瓜打头，肯定是头更痛啊。好老的问题。我小的时候我们家有两本那个脑筋急转弯的书，就是我每天都会翻来看。那个时候我甚至
就是年龄小到我看不懂上面的问题，但是我依旧每天看得津津有味。嗯，哇，这个上面还有什么4到7岁睡前故事，10万个为什么，为什么小狗总是吐舌头，为什么蚊子会叮人，我也想知道，来听听看。为什么蚊子会叮人？为什么蚊子会叮人？空气清新，大笨熊和好奇帅在森林里挖蚯蚓，准备去钓鱼。大笨熊找了个土壤肥沃的地方，伸出爪子开始刨土。是吗？看这里有好多好多蚯蚓呢，快来挖呀！可是，调皮的好奇象完全没把心思放在挖蚯蚓上。他看看这朵花，再瞧瞧那朵花，这个跟蚊子有什么关系吗？就在他看花的时候，一只嗡嗡叫的大蚊子飞过来，在好奇象的耳边绕来绕去。哇，你们听！哎呀，你们听这个旁白背景的声音，我觉得好像那个，就是好像那个台湾的配音啊，就是台湾翻配的那个配音，好好听、啊。好讨厌啊！这只蚊子总是嗡嗡嗡嗡的，真吵！哇，好奇象甩甩鼻子，想赶跑烦人的蚊子，可蚊子依然缠着好奇象，还在好奇象的屁股上咬了一个大包呢。好奇象又痛又痒，他生气地叉着腰，可恶的蚊子不仅嗡嗡嗡地吵死人，而且还丢人吸血，太可恶了、嗯、我要拍死你这只大蚊子，祝你当鱼饵，哼。正在这么想着，好奇象看到蚊子停在了大笨熊的脸上，好奇象哪里肯放过这个机会，他悄悄上去，扬起鼻子，狠狠地打在大笨熊脸上。看你还往哪里跑！你这个臭蚊子、坏蚊子，我要拍死你！只听啪的一声响，大笨熊怎么这么漫长啊？摔在地上。他能不能讲快一点？还有好奇象的鼻子印呢。大笨熊气呼呼地问：“好奇象，你打我干什么啊？”好奇象连忙解释说：“啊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刚刚是想帮你拍蚊子，他想吸你的血呢。你看，你看，这只蚊子好大的，敢来惹我！”后的熊掌，啪的一眯着眼睛找起了蚊子。大笨熊和好奇象，所以为什么蚊子会叮人？他并没有讲啊，好无语。我不懂，我不理解，可能这就是小孩最爱听的故事不，就是他讲了一个情景剧。我还是喜欢这首歌，非常的亲切，仿佛回到了5年前。我刚刚也很认真的在听，然后发现他并没有讲到为什么蚊子会吸血。我还喜欢这首歌，熟悉的旋律。谁没有穿衣服？这有点，这是我直播间能出现的画面了，必然不是。我感觉就是小孩子听话，可能就是听前半句，后半句就溜神儿去了，可能他们听的故事都是跳跃式的，然后需要靠自己的那个想象力把他们连接在一起。我小的时候就是这样子的，因为我是一个从小注意力特别不集中的小孩子，很不集中，很难集中应该说是，然后我又有点多动症，小的时候呢，我在那个位子上坐着，我就会一直这样，一直这样动。然后我站起来的时候，我也会一直，就这样动，停不下来。然后或者是这样，就一直动，一直动。我是后来怎么发现我有这个毛病的呢？就是，真的很搞笑。就是有一次，我家里人说我，他说你在动什么动啊？
你是得了什么多动症吗？就一直动。然后后来我才注意到，每次当我意识到的时候，我整个人就是这样子的一个状态。嗯，就是这样子的。但是我控制不住，它不是我自主去发生的一个行为。嗯，然后我小的时候就是因为注意力很不集中，也有多动症，所以我上课的时候呢，就反正我也不知道自己在听什么，嗯，就经常可能，然后我又有一点爱想象，所以我小的时候经常听一些东西，我可能听个前半句，后半句就靠我自己脑补了，脑补完了以后我就开始啊，这件事情怎么是这样的，就会跟老师讲的可能会有一点偏差。是的。之后我还喝了很多葡萄糖酸锌口服溶液。好熟悉啊，这是我们的童年。到底表演什么呢？准备一个，唱个什么呢？我觉得他们可能也不是真的想看我表演吧，就是我跟他们做个游戏，玩个什么脑筋急转弯，或者是，是我看一下，或者是，对，就是跟他们玩一下脑筋急转弯的小游戏，再讲个故事什么的，差不多了。我是这么想的，但是我感觉可能会有人会卷起来，哼。Universe， 这合适吗？显然是不合适的。好，我们放一点正常的歌啊。我们从这个频道，从幼儿频道出来一下，我们换个台啊，换个。带一斤糖去，算了吧，这种东西不要。人手一台，幼儿园应该不会带手机，可能他们会带那个小天才电话手表，然后经常上课，妈妈、爸爸。我那天给小吴看了我以前，他有一天小吴上课，他问我，他说你在舞台上有失误过吗？我说好像没有什么大的失误吧，就是基本上都还是完成的很好，挺好，不会有特别大的失误。然后呢，他就说从来都没有过吗？我就说有吧。然后呢，我就给他找了我2018年的那个当时第一次跳，跟轩还有跟王莹一起跳的那个 Bone Clap， 就是我永远的黑历史，我永久的黑历史。就是每当要跟别人提及我的黑历史，必提的一个东西就是他。然后我就把那个找出来给他看了一下，就是他就是对，他就是笑得停不下来。戴和林和熙有失误过吗？啊，那个很拉吗？我觉得还好呀，我就是自我感觉良好吧，还好，就是可能只是服装没有那么精致，因为以前真的太穷了，
真的很穷，你们知道吧？有的时候真的不是说我不想搞好这些东西，是因为贫穷限制了我。特别是就是因为现在大家都越来越卷了嘛，大家都出去怎么找老师编舞，重新编排，然后又干嘛干嘛的，就非常的花钱。然后呢，像我们这种贫穷人士，就只能中规中矩的翻跳，真的是只能中规中矩的，因为自己没有实力去改编，然后又找不起老师，就只能这样，很难的，就是经费不足。是的，真的是这样子的。Freestyle 也是得说实话，我觉得现在都没有，就是公司可能都找不出几个可以 freestyle 的人。有一说一，因为练的太少了，包括我自己都没有办法 freestyle， 因为太少了，练的太少了。就是这个舞蹈的频率，可能平时跳公演跳的多，但是你说跳外面的那些舞就跳的非常的少。我知道了，哎呀，我知道了，我去那边，我去幼儿园，我给大家来一首《双生花》，孩子们应该会很喜欢吧。嗯。对，所以我自己去外面报班了，但是即使我去外面报了班，我去外面学了那么久，我依旧觉得不够，就是这个量是不够的。中心也是，以前在中心也是，好像一个星期就两天吧，一个星期就两天，但是其实说实话，正常来说，如果你每天都练舞，每天都练两个小时以上啊，就是那种外面的舞，外面的那些舞室的舞，就是每天练两个小时以上，其实半年就可以有一个很高的水平了。嗯，小吴跟我不在一个班，我们是一个班一个班一个人，但是我跟小吴还比较幸运，我们在一个幼儿园。因为我的学号不是跟他们不一样嘛，所以我被自动安排在了最后一个。然后小吴的学号在倒数第二个，小吴在倒数第二个，对。然后呢，就跟我离得很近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特别搞笑，他在的那个班叫做蓝天中班，我在的那个班叫做太阳中班。笑死了。然后呢，我们中间有隔了一个人，我们中间隔的那个人他在彩虹中班。真的很搞笑，没办法，这没办法，这就没办法了，才艺表演只能自己来了啊。我之前想过给大家来一段那个美羊羊的配音，但是我又怕现在小孩子会不会不看美羊羊了，然后我就想了想，算了吧，万一他们 get 不到，那我得多尴尬呀。就是可能小学可能懂，但是幼儿园的小朋友不一定懂这个梗，我是这么想的。不知道，等到时候再看看吧，等到了那边再看吧。这就有点难了啊，拍 four 就有点强人所难了，拍 four 别想了，肯定没有人拍的，我自己也不可能说拿个手机杵在那儿。好的，我哎呀，我
掉，我要准备关那，我要准备关直播了。我今天还没有读我的普通话，我待会儿要去再练练，因为我每天都有半个小时的时间要留给普通话。如果可以录的话就录吧。然后最后发现，因为自己表演的太拉了，就整段垮掉。是真的要读普通话去了，因为我每天都给自己定了三十分钟，不多，就三十分钟。谢谢你的荧光棒。粗心女孩，可以，那个也挺可爱的，确实。好的，那我就准备关直播了，拜拜。拜拜。